弟兄姊妹，主内平安。阿门。然后再把圣经打到哥林多后书第四章第十节，第四章的第十节。第四章第十节，小子们，一二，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使耶稣的生也显明在我们身上，因为我们这活着的人是常为耶稣被交于死地，使耶稣的生在我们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这样看来，死是在我们身上发动，生却在你们身上发动。但我们具有信心，正如经上记着说，我因信所以如此说话，我们也信所以也说话，自己知道那叫主耶稣复活的也必叫我们与耶稣一同复活，并且叫我们与你们一同站在他面前，凡事都是为你们好，叫恩典会因人多越发加增，感谢格外显多，以致荣耀归于神。好，感谢主的恩典，感谢主的恩典。我们一同来闭目，为今天所查考的救恩与恩赐向神献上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没有人这样像你爱我们，你爱我们的大爱，活上你自己的独生儿子，为我们众人死了，并且埋葬了，第三天从死里复活，用你自己的大爱来换取我们的生命，用你儿子的命来换取我们的命，用他的死除去了我们的死，用他下阴间，在阴间涂抹了我们的名字，我们从今以后属于你的人，我们或活或死总是主的人，没有一个人为自己而活，也没有一个人为自己而死，我们这活着就是为主活着，我们这离开这个世界就是为主离开这个世界，因为你用重价宝血买了我们，你从天上降卑为人子来到世上，为我们众人的缘故受苦受死埋葬复活升天，你还应许我们你还要再来，当你再来的日子，你愿每一个儿女都像你，今天你必在基督耶稣里面见到我们，使每个儿女都成为有你的形象，有你的样式，求你来保守我们，求你将我们的心带到你的面前，因为一生的果效由心发出的，就求你亲自来改变我们的心，使我们的心智改观一新，能以明白你的救恩，保守我们的心不被仇敌诱惑，不被世界诱惑，叫我们的心不住在我的肉体中间，因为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同钉在十字架上，今天你必能够开恩给你自己的教会，施恩给你自己的众儿女，使你众儿女坐在这里能够得到丰满的赏赐，得到从天上来的赐福，请你亲自来赐福我们在座的一小群，将你自己从天上来的奥秘显明在我们中间，把你的瓦器握起来，亲自来使用它，借着他的口讲述你天上的奥秘，将永古隐藏不言的奥秘向我们显明，因为你竟爱定我们，你必用慈绳和爱索来牵引着我们，使我们今天不活在自我里面，乃是完全活在基督耶稣里面为主活着，就求你来帮助我们，引导我们，使我们的意念被你掌握，使我们的心思被你掌握，因为你应许我们说你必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你的应许绝不落空，
你的信实也必不落空，你必照着你的信实给我们成就，把今天这个课题交在你大能的手中，求主你按照你自己的旨意带领我们查考这个课题，使弟兄姊妹清清楚楚地知道救恩与恩赐。感谢赞美慈悲的阿爸父神赐给你瓦器能力权柄口才和智慧，不叫他凭着自己来说话，只叫他按照主你的圣灵带领再说话，这样的祷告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灵求的，阿们。好，感谢主的恩典，继续交通救恩与恩赐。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什么是常带着耶稣的死？为什么身上要带耶稣的死呢？身上常带着谁的死？常带着什么意思？这句话是什么意思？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为什么要带耶稣的死呢？身上还得带着耶稣的死。保罗说，我身上有一个印记，说没说？在加拉太书最后一章是不是这么说的？我们可以看一段，看加拉太书第六章。加拉太书第六章，这个印记是什么？找到吗？第六章第十七节，六章第十七节，这里身上常带着耶稣死，就是带着耶稣基督那个印记。这印记是什么印记？就是死的印记，十字架上那个钉痕的印记，十字架上那个枪伤的印记。带着耶稣死，耶稣怎么死的？被枪，被钉，钉死的，被枪扎的，是不是？所以耶稣的死，身上留下印记的，留没留印记啊？留印记的。这印记是什么？证明他是钉十字架死的。有没有十字架的痕迹？有。他复活了，有没有这痕迹？有。有这痕迹。这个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就是这他在十字架上所留的印记。保罗在这里说什么？从今以后，人都不要搅扰我，因为我身上带着耶稣的什么印记？印记，带着耶稣的印记。那么带着耶稣印记，这不是圣灵。有许多人解释说这是圣灵，它不是圣灵。这个带着耶稣的印记，就是耶稣基督的死的印记。身上带着耶稣死，那哪个身上呢？哪个身上？肉体，是不是？肉体带着耶稣基督的死的印记，不是灵体。灵体的印记是谁？圣灵。圣灵身上的印记是谁？基督钉十字架上那个死的印记。所以他在这里说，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是不是啊？是耶稣的生也在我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是在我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的。但不是按照宝贝放在瓦器里，不是出于我们，而是出于那个宝贝，在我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临时显明出来，基督的生在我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的，是不是？我的身体必不必死？必死，必死的。那么为什么要叫耶稣基督的生在我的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呢？就叫所有人都知道，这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是不是啊？宝贝放在瓦器里，显明出这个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而不是出于我们。所以第四章第七节就这么说过，哥林多后书第四章第七节就说过。所以这个印记是什么印记？弟兄姊妹已经明确知道了，是不是啊？他说我身上带着耶稣的印记，是不是？耶稣死的时候，临升天的时候有没有这个印记？有。复活他的灵体有没有这个印记？有。他再来的时候有没有这个印记？有。一定会有的。你怎么认出这是基督呢？就通过他的印记。假基督是没有这样印记的。这个印记代表他死过，又从死里复活了，对不对啊？嗯。所以我们今天知道保罗说这话的时候，他说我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目的是叫耶稣的生好在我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他的
显明是显明在必死下，但你要相信是什么，活着的不再是我，因为是耶稣的生在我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不是我活着，是谁活着？我已经哪去了？死了。所以既然是死了，他虽然是在我这必死身上显明出来，是他显明了。他怎么显明的？他在必死身上显明出来，看不见我的，只看见他。所以这个显明是显明什么？显明宝贝，是不是？是显明宝贝，不是显明我。虚我实他，是不是？虚我实他，我衰微他怎样？他兴旺，就这么显明着。所以，在这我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的。但我信是不是我活着，乃是谁活着？我已经死了，我已经埋葬。你信必须这么信的，显明是他在你身上显明。只要你虚己上帝的形象和样式，基督那个生一定在你身上显明出来的，是不是啊？不用你自己要求肉体去行善，只要你信对了，基督那个生肯定在你这必死身上显明出来。你信不信？这个生显明就是基督那个生显明，说身上先带耶稣的死。什么叫先带？常带着耶稣的死，就是我已经死了，活着已经不是我了。这就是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用什么带的？信心。用信心。是不是用信心呢？用信心把耶稣死带在你身上，对不对？这里边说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使耶稣的生也显明在我们身上。他们要显明耶稣的生，所以叫你先带死。因为说只有耶稣只有他的死才能起作用，是不是啊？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好像耶稣的生在我身上显明。耶稣死是这么死的，那今天我带着耶稣死，我也是这么死的。耶稣是钉十字架死的，那我也是钉十字架死的，这叫与主联合。今天你死于不是与主联合的，那基督的生一定不会在你身上显明的。因为我们若在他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也要在他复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这是两个联合，是不是啊？这是救恩最关键的一步，就是脱离肉身，脱离肉体。那今天我若不带着基督的死，基督的生就在我身上不可能显明。因为你死不是跟基督同死的，你活一定不是跟基督同活的，你显明也不是基督的生在你身上显明的。原因是因为前面不是跟基督死的，没带着基督的死，不是与主联合的，对不对？与老祖宗联合的，是不是？与肉体的那个根联合的，并不是与基督联合。所以上帝今天给你找个最好的方法，死也要效法基督的死，好不好？把这隔上，看腓立比书，腓立比书第三章，腓立比书第三章找到吗？第十节，腓立比书第三章第十节，使我认识基督，晓得他复活的大能，并且晓得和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或者我也得以从死里复活。你看这句话，使我认识基督。你必须先认识基督，
小的就是知道他复活的大能，今天基督的生在我显明是用他复活的大能，那我前面必须身上带着耶稣的死，不是带着你祖宗的死，不是被咒诅的死，耶稣的死是被钉十字架死的，是不是？耶稣的死是得荣耀死的，耶稣的死是为全人类死的。今天一人集体众人死，众人就都死了。我今天要凭信心归入基督的死，身上常带着耶稣死。主啊，我已经死了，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了，现在活着还是不是我？不是，这就是带着耶稣的死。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你这个死，同钉十字架这个死是谁的死？耶稣的死，是不是啊？我任意一种死法都不是带着耶稣的死，唯独说用信心死。耶稣死了，在公园死的，你现在在这个时代跟耶稣的死联合，这是世人做不到的，这是那些律法分子做不到的，你信不信？现在咱们还活着，就叫我们凭信心死，凭信心和谁死？和基督同死。这个信心就蒙悦纳的信心，得奖赏的信心，基督的生要在你身上显明的信心。我死是跟他一同死的，那我活就一定跟他同活。我们若是与基督同死，也就信必与他同活，对不对？这是一种联合上的死。所以基督的生要显明在我们身上，晓得他复活的大能，他复活的大能就把耶稣的死就能成就在我们身上，就把耶稣的生就能显明在我们身上，对不对呀？这是从死里复活的大能，这个宝贝在瓦器里因着你的信心所产生的果效。你信心就是能力，圣灵住在你心里头，就是要照着你的信给你成就。给你怎么成就呢？你必须身上带着是谁的死？耶稣的死，而且是常带着耶稣的死。是不是常啊？常是多长时间啊？身上常带着啊，常带着啊，还得带着。这个带着，常带着耶稣的死。经常，不是今天带，明天就不带了。是不是？只要我在地上一天，只要活在肉体一天，我就带一天，就把耶稣的死带到我身上，对不对？我每一天都用信心来带，不用信心就带不上，凭眼见带不上，凭眼见，你看我这没死啊，我哪死了呢？我这还活着吗？我还吃饭，我还睡觉，掐一下还疼，骂一下还感觉不好受，用眼见，这就不能带着耶稣的死。现在我们不是用眼见，乃是用什么？信心。用信心带着耶稣死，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就是每一天都带着耶稣的死。所以保罗说我身上有耶稣的印记，是不是啊？这样信的人必要得大奖赏，这样信的人必要得大赏赐，这样信的人到耶稣基督来那天丰丰满满的赏赐，是丰丰满满的，要带着荣耀的冠冕见主，好不好？奖赏是大大的。因为今天你有一个心智，这心智是以基督的心为心了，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目的叫耶稣生显明在我身上，耶稣生要显明在我身上，那么别人看见我就不是看见我，而是看见谁了？如果显明我坏了，如果显明我就坏了，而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叫耶稣生显明在我身上，别人看见的是谁的生？耶稣的生，死是他的死，生也是他的生，这样别人看见耶稣
稣在你身上那个复活的形象在你身上显明了，别人就认这个道了，别人认这个道了，别人也就活了，他也来接受这个道，活没活？搁你身上净看到老亚当，从来看不见耶稣，原因是因为你要靠肉体成全，你要靠肉体绑臂做点好事，永远看不见耶稣基督的生，就只能看见你在活着，是不是只能看见你在活着，没看见耶稣在活着。那么现在呢，你用信心先把谁的死啊，耶稣的死先带在你身上，好不好？你别管别的，你先把耶稣的死先带在你身上，最后呢，耶稣的生就在你身上，是不是这么说的啊？所以保罗在这里说，使我认识基督，晓得他复活的大能。你必须晓得这复活的大能，这宝贝放在瓦器里有一种大能，这种大能就可以改变一个人，就可以叫基督的生在我身上显明，那么基督的死在我身上发动，才能显明基督的生，是不是啊？相反说，并且晓得和他一同受苦，你想到受苦的问题了吗？啊，受苦对不对？基督徒受苦对不对？对。怎么对？晓得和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还得跟他一同受苦，还得效法他的死，或者我也得以从死里怎样复活了。基督这个复活的生命在你身上展现出来。啊，受苦对不对？我们看一段经文，彼得前书第四章第十九节，这是按照他旨意受苦的。那受苦怎么还有神旨意吗？按神旨意受苦的，找什么？彼得前书第四章第十九节，走着们，十九节。所以那照神旨意受苦的人，要一心为善，将自己的灵魂交于那信实造化之主。那神旨意受苦，那照神旨意受苦的要一心为善，是不是？如何能一心为善呢？如果不受苦能不能一心为善？不受苦我的肉体有没有善？没有。我昨天讲的，我的肉体没有良善，就等于把什么给包起来了，把那个良善那个灯那个光给包在哪里头了？这是个斗啊，看好了，这是个斗，这是不是个斗？现在我把灯点着了，往哪里扣？往这里头扣，扣在斗底下，是不是？把灯点着放在斗底下，那光亮能不能显明出来？显不出来。显明能显明谁？能看见斗，把斗必须把它拿下，是吧？把斗劈了，或者把斗掀开扔掉，灯光显不显明出来？把这灯还不能放在低处，光亮都是放在上头的，是不是啊？把那个灯放在高处，叫进来的人看见亮光。什么意思？是我做点好事，用这斗做点好事，就做光做盐吗？做光做盐对不对？不对。对，用斗来做光，用斗来代替光，用斗来代替基督的生命，行不行？不行。用我这个人代替基督的生命，行不行？不行。必须那基督的生在我身上显明出来，是不是啊？所以这样才能一心为善。所以按神旨意受苦的人，照神旨意受苦的人要一心为善，不然你能一心为善吗？
你不能做所愿意做的事情，心里想行的善肉体做不出来，心里不想做的恶肉体都做出来，这能吗？所以有这斗在拦阻的，有这个斗在遮盖的，有这斗在扣着这灯不能发挥它的亮光，有这肉体在这干什么呢？拦阻主那个生命在里边显明，有这个情欲的东西代替了圣灵的工作。圣灵住进你心里，要不要工作？要不要实行建造？要不要？要不要拆毁？要不要拔出？要不要毁坏？要不要建造？圣灵在你身上要做这个工作，但有这个斗，圣灵非得把这斗拿下不可。这地印子是不是？这斗都不行，都不是发光的。耶稣讲话的意思就这个意思，我活在肉体中间，我住在这个老我中间，我住在这个老亚当这个生命中间，最后呢就成为一种什么呢？一种拦阻。这种拦阻使光亮不能在我里边正常的发出来，是不是？所以要按照神旨意受苦的人要一心为善。受苦是不是神的旨意？为什么啊？前面说我们不但要效法跟耶稣基督受苦，还要效法他的死，或者我也得以从死里复活。这句话相当奥秘的，因为唯独效法他的死和他一同受苦，最后才能怎样？才能使耶稣的生命显明在我身上，才能死里复活的生命才在我身上彰显出来。不然的话永远不会在你身上彰显。不是要把外体改良改善，今天有多少人在外面，还不是叫你的肉体去做光做盐，不是叫你的肉体行点好事叫世人看见这就是光了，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要外体要毁坏，内心才能一天天心思一天，对不对啊？而是要叫耶稣的死在我身上发动，好叫他的生显明在我身上，是他的生显明的，不是我的生，是不是？要显明不是出于瓦器，乃是出于宝贝，发出亮光的是宝贝。所以任何人影响发出亮光，上帝就把那人拿下。哪个人拿下？就把这个人拿下。这个人是不是影响发光？这个光体，这个不是光体，它是斗，它是地印子，它把这个东西装在这里头去了，发不出来光，是不是啊？必须击打这个人，使这个发出来，破坏这个人，把这个建立起来，是不是啊？拆毁他，建造他，是不是啊？灭绝他，使他长大，好不好？行不行？那才必在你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这显明的是光，显明不是我。但今天有人不想拆这个，想用这个做光做盐，做光做盐。这盐和光不是做出来，就本身天它天生的就是这样，是不是？就是光。说这东西它就不是光，你晚上你怎么按它，它也不会亮的。你使劲叫它做光，它也做不出来光。它是个花盆，是不是？它是干什么用的？装花用的。你把它当灯行不行？这灯本身造出来就是灯，它就是光亮，对不对？那灯前面有一层东西在那照着它，行不行？把它蒙起来了，行不行？把它遮掩起来，行不行？不行的，必须把那个遮掩的东西给它拿掉，它才能正常的发光，对不对呀？谁发光了？宝贝发光了，不是我发光，是他发光。你别思想着我要努力发光，这是律法教会中间多少年的错误了。他们不仅仅在救恩的根基上错误，而且在前面发光的时候他们要做光做盐发光，对不对？这救恩呢，第二步靠圣，第一步是靠圣灵得胜，第二步靠圣灵行事，
他们误认为我靠着大能，我的肉体就能发光。我靠着大能，靠着圣灵的大能，我就要做光做盐，对不对？用肉体去做光做盐，对不对？对，不对。肉体怎样？是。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同钉十字架。不是叫他发光，而是把他同钉十字架。现在就需要信心。保罗说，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这个信心产生了果效。这同钉十字架就是把死带在我身上，每一天都这么提醒我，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好不好？是我是基督啊，是我是基督，活着的是我是基督，基督发光的是我是基督，基督耶稣说我就是世界的光啊，是我是世界的光，你接受我生命，你就是光，这光体还要在里面长大发出来，好不好？那么现在呢，咱们和他们讲的不一样，就在这个地方。咱们是不用斗而用光，他们是用斗不用光，用斗用哪儿？用肉体，正好和他们相反了。他们是把用这个斗，哎呀，我这是宝贝，我这是什么瓦器，这是什么主的圣殿，用这圣殿荣耀神。他们是要在地上凡事荣耀神，是吧？我们说凡事荣耀神，必须我死了，基督活着才凡事荣耀神。因为基督在他没有黑暗，他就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让他在我里面长大成人活出来，就是凡事荣耀神。他们不，他说我要好好荣耀神，对不对？如果对的话，下面就不用带着耶稣死了。你带耶稣死有什么用？这话说的不就有矛盾了吗？是不是啊？按神旨意受苦的人要一心为善，哪一种是按神旨意受苦的？是吧？与主联合那个，效法他的死，或者跟基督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或者我也能从死里复活，这是什么？按神旨意受苦的。与基督同受苦难，同得荣耀，这是按神旨意受苦的。好管闲事，挨管教了，算不算按神旨意受苦？不算，不是。啊，进异端里头了，进那个三班仆人派，哎，三角带打了，是不是按神旨意受苦？不是，苦带几身跪洗衣板受苦了，算不算按神旨意受苦？不算，是不是？不算。那么像滕州那个老头，天天绝食受苦，算不算按神旨意受苦？不算。死的该不该？该。自己把自己弄死了，是不是？这是不是按神旨意受苦的？不是的。守规条、守诫命，苦待己身那个苦，是不是按神旨意受苦？不是。约伯自以为义，自以为圣，是不是？受苦了，算不算按神旨意受苦？不是。什么叫按神旨意受苦？是主动的，与主耶稣基督死进行联合的，叫按神旨意受苦。平时那些自己苦待己身受苦的，活该。主不纪念。听没听明白？受苦也得有旨意呀。受苦是不是神的旨意？但如果自己去找苦头吃，不是神给他命定的苦难，他自己找苦头吃，苦待己身那个苦，受多少苦也没有用，不被纪念。神不会纪念你自己创造出来的苦难，你自己发明出来的苦难，对不对呀？你用刀割自己，你用，是不是用锥子扎自己，算不算按神旨意受苦的？
不算的。什么是按神旨意受苦？神命定的苦难，对不对？神在你身上，因为你跟主主动的联合，神将基督的死发动在你身上，这个苦难叫按神旨意受苦的人。听没听明白？啊，神要在你身上得荣耀，将基督的死发动在你身上，这个死是按神旨意受苦，你主动凭信心带着耶稣的死，目的是要叫耶稣的生也显明在你身上，这个苦难是按神旨意受苦的，主动背起十字架跟从耶稣的，这是按神旨意受苦的人。苦难和苦难有没有区别？有啊，有区别呀，不是一般的区别呢。我讲咒诅管教与十字架的区别，咒诅也有苦难，管教也有苦难，是不是啊？背十字架也有苦难。那今天我们是哪一种？背十字架，是吧？背十字架受苦，天天抓时间，天天抓时间，起早贪黑的，受了不少的苦，感谢神，赞美主，为主受苦的。你看他嘴上感谢神，天天抓时间，天天抓时间，被这埃及王法老给挟制的，天天坐砖，天天坐砖，这个受苦是按神旨意受苦吗？不是。以色列什么时候受苦是按神旨意？出埃及，在旷野所有的都被纪念，所以所有的站点都给他记下来，在埃及为奴，所有的苦难都不算，为奴的苦难是不是啊？是为奴的，是被挟制的，这个苦难不被纪念。你在世界中间为奴，帮撒旦建造这个世界，建集货城不算，你受多少苦都不算，上帝不给你纪念。什么时候？就是背起十字架跟从耶稣基督的那一日算。算什么？算按神旨意受苦的。听没听明白？苦难和苦难绝对有区别，是不是啊？基督徒中间很多很多的人，那个苦难是什么苦难？你从前在律法下，是不是按神旨意受苦？不是。啊，捆的，这也不行，那也不可，这不能吃，那也不可，受了许多的苦。神记不纪念？为什么不纪念？不纪念呢？不啥？那白麻花那个叫利拿。有一站叫什么？利拿，这个名叫利拿，利拿是什么？白马呀，说白公跑。保罗说你一向跑得快，有谁拦阻你们？他不喜欢马的利达，你从前那个是空跑，利拿，为什么空跑？还在律法下，还没脱离律法，还没脱离咒诅，还没脱离罪恶，还没脱离撒旦的诠释，算不算？今天正式回归到圣经救恩中间了，我真正明白救恩了。这个时候开始，上帝开始跟你记，是不是？从重生得到救恩，重生得救那天开始，上帝一笔一笔给你记着，这个算在你的账上。这算你给谁受苦？为耶稣受苦。从前你空跑、白跑、立拿，是不是？立拿是什么？白的意思，白是空，空白的意思。人都有这么一段时间是空白的，人都有一段时间是不被上帝纪念的，你信不信呢？人都有一段时间，上帝没有把你这个所有所做的事情放在他这个纪念的范畴之内，是不是啊？因为那个时候你是为奴的，你是罪奴，你是律法分子，是不是啊？你是为谁忙碌的？你罪吗？你活在肉体里头，那时候你活在肉体里头，你为世界忙碌，你为你自己忙碌，你为律法忙碌，你根本没为主忙碌啊！你也跑，你不，但是你不是为主忙碌啊！你跑白跑，就像什么，我叫你往南京去，你不开个车往北京去，
这一路道你跑北京去，这一路道谁做苦？你这个苦背不背几年？不背几年。人都告诉从这条道走，你不从这条道走，你背道而驰，你往北边跑，算不算？不算的。所以今天你得清清楚楚知道哪一个部分是我是身上带着耶稣的死。咱们今天才明白带着耶稣死，从前都不明白，是不是？从前真不明白。从前我要跟你讲这个地方，那你能把我赶出教会，你信不信？假如我要早来两年，早来一年，你都不可能接待。早来八年也行。咱现在这原因，因为神的时候没到，神就许可以色列在埃及地为奴，因为时间没到，必须满了多少年？必须满了那个数，不满那个数不让你出来，就叫你在那里头，就叫你为奴。等正式出来之后呢，开始知道跟主联合了，开始知道按神旨意受苦了，是不是啊？这时候正是按神旨意。我现在跟你讲，你能听懂；我那时候跟你讲，你这个跟孙家得一样，是吧？老姨呀、啊，怎么跟他讲那呢？怎么讲的启示录？启示录怎么能讲的？你就得会那样的，因为神是一点一点、一点点、一点点把我们的脚步引到平安的路上。从前可以说是你一点平安都没有，有平安吗？没有，没有，在哪里头了？在肉体里，在咒诅里头，一点平安都没有。所以主今天把他的道给我们带到平安的路上。那律法是咒诅的，你都不知道那是咒诅的，还以为这律法都是神的，就都去守去了，是不是？每一天都靠肉体做光做盐，努力做好事，有没有这时候？是不是啊？这个地方很关键，很关键。所以为什么受苦还得按神旨意受苦？神怎么还定下旨意？这叫命定的苦难，对不对？帖撒罗尼迦前书第三章三节，我们受患难原是什么？命定的。所以只要是神命定的，那么这个受苦呢，是蒙神悦纳；这个受死呢，是与基督同作王；这个受苦呢，是与基督同得荣耀，同得冠冕，同得奖赏。所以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上帝叫你带着耶稣的死，目的是叫你得荣耀，并且叫基督的生在你身上显明出来，就得荣耀了。如果不是基督的生在你身上显明出来，你永远不能得荣耀。好，回头再看哥林多后书第四章林后第四章第十一节，因为我们这活着的人是常为耶稣被交于死地，这是经历死。我今天不仅仅身上要带着耶稣的死，还要为耶稣被交于死地。被交于死地是不是经历？是的。为耶稣被交于什么？什么意思啊？死地是哪儿？为耶稣的缘故被交于死地，这是经历；身上带着耶稣的死，这叫知识，是不是知识？嗯。身上带着耶稣死，是我心智，我信心把耶稣死先带在我身上，下面还要怎样？经历叫什么？见识。对不对？腓立比书第一章第九节，回头翻腓立比书第一章第九节。有的吗？
第九节找的吗？我所祷告的就是要你们的爱心在知识和各样见识上多而多多，不是讲光讲知识，是不是？不是光讲我心智改换一下，而且要在见识上多而又多，爱心的知识上和见识上多而又多。你们从前是不是光在这一个上见，等这一见识的时候就不干了，是不是就不干了？干不干？什么是见识？弟兄姊妹，我们不是光学习书面的知识，当我们用信心接受这个知识的时候，上帝还要把这个知识来应验在你实践中间，把你放在实践中间，叫你尝试一下它。尝试什么？为耶稣被交易死，因为你身上带着谁的死，因此就为耶稣被交易哪儿？知识和见识上多而又多，多而又多代表什么？那妇女美貌无见识，如同把金环戴在哪儿？他不是光你教育我有了知识就行了，他叫你这知识经过实践，是不是啊？我念完书本知识，我念完代数了不行，老师还得叫你实践一下，对不对？我学完了医生了，学手术，学完手术了就还得实习，实际上这见识就是什么？实习。是实习。什么叫实习？我从前在书本上学那刀，那手术刀什么样的，是不是？如何手术，对某一个疾病如何手术。有一天你学成了，你念好了书，然后开始在未分配以前必须教你进行什么？实习。实习是干什么？实习是叫你实际去学习一下，实是实际，对不对？到实践中间去学习一下，学习完了之后，实习完了之后，你才能正式分配。你该是几级的医生啊？是不是、啊、才能正式的把你安排到哪个单位去，哪个医院去？你是不是手术师？是。你学的是不是手术？你学的是书本上的，如果不实践行不行？不行，不行的。弟兄姊妹，我今天都坐在这平安稳妥的学习圣经，我们所学的所有的神的真理，上帝都要叫你进行实习，你听没听明白？实习对不对？对。不叫你实习对不对？不对。为什么有的人一实习就开始发怨言了呢？啊？我们今天看说，我们这条灵程路啊，在书本上才知道，有一天上帝叫你亲自来见识一下。今天我们知道耶稣基督是怎么死，如何死的，被逼迫死的，怎么样受羞辱，怎么样戴金的冠冕，怎么样被蝎子鞭毒打，怎么样最后被扒光了钉在十字架上。上帝有一天就要叫你见识基督的死是怎么死的，把基督的死放在你身上，把基督所有死的经过放在我们中间的所有人身上，你就经历了耶稣的死。听没听明白？基督的死我已经得救了，我还要经历基督的死，我要得什么？得荣耀，得冠冕，得奖赏。基督受没受苦？是为百姓受苦的，所以我们也当出到营外，就着他去忍受他所受的凌辱，是不是啊？这个地方是特别特别关键的。那么现在呢，我们就看啊，
这个指使是身上藏带着耶稣的死，是我主动做的。下面是上帝就把你为耶稣的缘故，就因着你的信，就照着你信给你什么？成就了。这是成就，这是我信，就按照你的信给你成就。看清楚了没？指使是我信，见识是按照你的信给你成就。麻不麻烦？麻烦吗？其实不麻烦。你不是信我和基督同死吗？那么现在就叫你经历一下你和基督怎么死的，是不是啊？你不是相信主啊，我要跟你同死，我跟你同死，我见着心里归入你的死，神说好，我就照你信给你成就，就把基督的死发动在你身上，把你带到了哪儿去？死地，就经历了这个死地。现在是平安稳妥的时候，是你在信心上建立知识的时候。有一天不平安稳妥的时候，上帝就把这个你所在平安稳妥的时候所建立这个知识带到实践中间去。有一天肯定会有不是平安稳妥的时候，有一天肯定是要遭到逼迫，遭到陷害，遭到侮辱，有一天会是这样的。但无论是多少的患难、苦害、磨练，都是为谁？都是成就你前面所学的知识，都是表明你前面所学的知识，都是展现你前面所学的知识，在实践中间去操练你，在苦难中间把你带进苦难中间，给你试验一下，看你是否今天这个知识是真正扎根了还是未扎根。如果未扎根的，虽然也学到知识了，在见识中间马上就退缩，证明你前面是什么？你前面所学的知识是真的是假的？听没听明白？会有刀剑，会有逼迫，会有患难，会有苦害，会有赤身露体，狮子坑，斗兽场，巨火刀剑在等待着我呢。这就是你信耶稣的好处，你信不信？是好处是坏处？我要不跟你讲，我要不跟你讲，证明我就传道人是孙家得那等级。孙家得那等次是哪个等次的？地上等次，我们是天上等次的，就没有办法在一块并列，是不是？我如果也讲你们信耶稣啊，一点困难都没有，是不是？你们信耶稣啊，吃得好，穿得好，用得好，住得好，房屋开着好汽车，可好了。信耶稣就在地上享福，是不是？没有苦难，什么苦难都没有。谁要说有苦难，那是谁就是异端。对不对？我如果跟他们讲的一样的，那就说明我跟那个老祖宗遗传那些传道人是一模一样。我讲的苦难还不是自己，老祖宗遗传也有苦，他怎么苦？苦在己身的苦，是不是？他们也在受苦，自己给自己创造苦难，是不是？发明苦难，并不是神预定的苦难，命定的苦难，所以他们得不着奖赏，受苦白受，
神不纪念。我们今天没有苦难的时候，我们就先预备好什么？心智，在心智必须先预备好。我们要接受的是神把我带到死地，被把我交于死地，这个苦难好不好？这是天父预定的，这是天父预定的苦难。你们受患难是原是命定的苦难，这是按神旨意受苦的苦难，对不对啊？所以我们今天在这个时候就得立定心智，因为现在是平安稳妥的时候，现在是在知识上多而又多，将来就在见识上多而又多。学多少知识，给你多少，就管你要多少，就这句话。你看，给你的知识多少，将来就在见识中间管你要多少。给你多大的信心，将来就管你要多少。信心小的，管他要的也少；信心大的，管他要的也多。这是耶稣说的话，不是我说的话，对不对？啊，对不对？对，嗯。给你多少，就管你要多。比如说，给你1000两银子，给你1000两，那将来要多少？再加这个几千两，将来就要2000两，是不是？那么给你5000两，那将来管你要多少？10000两，是不是？要10000两，是不是10000两？是的。那给你5000两呢？给你10000两呢？要多少？要20000两。给你少的，他就管你要的就少；给你多的呢，就管你要的多。听没听明白？多给的就多要，少给的就少要。好，有人说我这1000两太少了，给他埋起来可以不可以？不行，那是不行的。所以今天呢，我们看上帝今天知识给你多少，将来的见识就叫你见识多少。今天给你看见多少，将来你所看见这个地方就为业。上帝告诉亚伯兰，你举目观看，从像什么？像什么？向东向西向南向北，你观看，你眼所能望见的都给你了，是不是？是的。那么将来上帝就是你今天知识眼睛所能看见的就是知识，将来就在你见识这些东西就给你了，好不好？这背后隐藏着多大的赐福啊，多大！这背后隐藏的为耶稣被交于死地，你说你荣不荣耀？你荣耀到什么程度？为耶稣被交于死地，将来上帝要在你身上成就大事。为什么为耶稣被交于死地？因为你一定叫你跟耶稣基督一样，他被交于死地，你也必须为耶稣被交于死地，你所承受的福气必须是一样的。新郎在哪里，新娘也必须在哪里，是不是？新郎受苦，新娘也必须受苦。神今天看这新娘是否是用心跟从了新郎，把心交给了新郎。新郎在外面受苦，你在屋里享福，这不对，对不对？新郎受没受苦？受。新娘也要出到外面跟新郎一起走，他到哪里我也到哪里，是不是？他往独楼地去，我不可能往安逸的地方去。我们所受的是基督所受的，对不对？我们所有忍受的都是为基督的缘故，被交于死地。这个心智今天就得立，别等明天再立，好不好？
我们存勇敢的心，必得大奖赏，必得大赏赐。就这勇敢的心，这勇敢的心是提前而预备好的，好不好？好。知识和见识上多而越多，多好是少好？多好。反正我们最后都得离开这个世界，在离开世界以前，就在地上，上帝叫你见识，叫你先学知识，然后再见识，叫你多少多而已。有人就吓得不来学了，行不行？学的多叫我见识多，我不来了呢。所以他听到不来了。他为什么不来？怕明白太多了，是不是怕明白太多了？有的人自己就害怕明白太多了。明白多好不好？你今天明白就是明天的奖赏，你明白越多，上帝给你见识越多，见识越多，奖赏就越大，是不是？恩典前面得救的恩典，人人都有一份；后面得荣耀的奖赏、的冠冕，说今天你在地上，你见识、你知识越多，就叫你见识越多，将来给你管辖的地盘也大，是不是？纵横走遍这地，亚伯拉罕是经历。纵横走遍这地，是不是？经历就是纵横走遍这地。纵是什么？横是什么？是不是啊？纵横走遍这地就是经历的，见识上帝所给他的迦南地。他能走遍这地，凡你脚掌所踏之地，都要赐给你为业的。这个见识就是你脚掌所踏之地。你能见识到，这就说明你的脚掌已经入过了。你不仅仅能看见。是不是？这圣经上所有上帝所，是不是记载在圣经里？那亮光你看多少，将来上帝叫你得多少，就按你所看的叫你得，是不是？祈求的就得着，寻找的就寻见，叩门的就给他开门。在见识中间，叫你见识上帝所有给你的。但你在上帝所给你奖赏以前，必须要经历这一关，被交易死地，好不好？被交易死地背后隐藏着一个大的祝福，这大的祝福是过于人所能测度的，是吧？过于你所要的，你所求所想的都得不着，最后给你这个大的赐福，好不好？好。想到没有？想没想到？有人说我们信耶稣了，信耶稣了，这就是恩典，这也是恩典嘛。那你经历一下吧，经历这个恩典，什么恩典？为耶稣被交于死地这个恩典，是不是恩典？是。救恩本身就是用恩典来铺垫的，不管是富足，不管是贫穷，不管是什么。饱足或者是饥饿，或者富有和缺乏，或者是什么赤身肉体，或者是什么刀剑逼迫患难，你都能得了，借着在见识中间都得了秘诀，得不得秘诀？保罗说得秘诀了，等一见识你就得这个秘诀了，是不是？不管是什么，或美名，或什么，或臭名，不一定都说你好，也不一定都说你不好，对不对？神要这两样都并行，叫你查不出后面会发生什么事，叫你忘掉后面的事情，两样都并行。神不叫所有人都夸你，神也不叫所有人都贬你，对不对？不管是美名和臭名，最后呢都是为主的缘故，或饱足，或饥饿，或富足，或贫穷，或富有，或缺乏，都得了秘诀。保罗得这秘诀，我们也得这秘诀。所以在见识中间，
把你交于死地。你信和耶稣同死，身上藏在耶稣的死，所以就把你交于跟耶稣基督一样被交于死地，好不好？是不是啊？好，再回头看啊，回头看，还是哥林多的后书第四章，林后的第四章。下面说，使耶稣的生在我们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你为什么被交于死地？好像耶稣的生显明出来，是不是啊？在哪儿显明？在必死身上显明了。我的身体必不必死？必死的，但在我身上显明出来，叫耶稣的生在我这必死身上显明出来。那么在我这必死身，我明明在我中间活着，我不在我中间活着，脱离自我，脱掉旧人就显明了。脱不脱掉？脱掉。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因把肉体连肉体先行思于同钉十字架，是不是啊？不要彼此说谎，你们已经脱去旧人和旧人的行为，这时候基督的生就显，你是借着信脱离旧人的，所以这样上帝就把耶稣的生在你这必死的身上给显明出来了。再往下看，这样看来，死是在我身上发动，生却在你们身上发动，有两个发动，哪两个发动呢？先发动什么？不是肉体享受，是不是不是肉体享受？啊，孙家得做梦也没想到，不是肉体享受，这里边要发动什么？是不是要发动死了？谁的死在我身上发动？主的死在我身上发动。这里边说，死在我身上发动，生也在你们身上发动，什么意思啊？现在说是什么意思？死在我身上发动，生在你们身上发动，什么意思？现在说说，基督的死在我身上发动，生基督的生也在我你们身上发动的。先在谁身上发动？什么在我身上发动？死在我身上，死在我身上发动，生也在我身上发动，是不是？这是在我身上发动的是死，紧接着生也在我身上发动，也在我身上发动，是不是？当我看见基督在我身上活了，那生在我身上其实发动就是显灵，是不是？发动就是把你带到见识中间了，使基督这个把你交于死地之后，基督这个生在我身上显明出来了。别人一眼看见，不是看见我，乃是看见谁了？基督，是不是啊？看见基督了，没看见我，因为基督那生在我身上显明了，所以一看见我，你们就知道神的能力在我身上，神的荣耀在我身上，你们因此就信这个道，从此以后你们就怎样活了，这个生就是活了，活了。我身上从来没有基督的死，也没有基督的生，跟基督没关系。你在我身上看不着生，你在我身上，因为我身上没有生，因为我没跟谁基督哪个联合，所以生也不在我身上显明。你看不到基督的生，因此你们被这个道也产生什么了？产生什么？是不是？闷在这儿啊？怀不怀疑？怀疑。这道真的吗？
这道不真吧，所以我先联合，你们也联合。保罗说我效法基督死，你们要效法我，不是效法基督，是不是这么说的？我现在效法不是效法基督，外在是模仿，我效法保罗不是外在模仿，因为保罗先效法基督的什么？死，再效法基督的生。那我今天也必须效法保罗，先效法基督的死，再效法基督的生，先与基督的死联合，再与他的生联合，这样基督的生就怎样？在我身上显明，在我身上显明出，你们一看见我身上有基督的复活那个生命显明，因此你们的信心就更加的坚固了。生命什么？生在你们身上。我从来不跟基督联合，我不跟基督联合，我就跟我的大肉体联合。你们看见我的，就是看见我本人。说看见我本人，我需保罗需不需要联合？需要跟基督死联合，再跟基督生联合。我需不需要？需要。你们需不需要？需要。那么今天呢？前面走这些人就是什么？是不是就是榜样啊？前面就是榜样，前面走这群人就是榜样，而且。在圣经说他们是什么？是不是领路的？领路的。那么要瞎眼领路，从来没有这样看见的，他就会用肉体的方法，叫弟兄姊妹在肉体里建造，是不是啊？保罗说我的肉体需要死，需要破裂，需要打伤，需要撕裂，罪身灭绝，拆毁地上帐篷。我不拆毁，基督就不能在我身上显明，是不是这么说的？拆毁我的，建造主的，是不是啊？我死，基督活，是不是这样的建造？最后你会看的，王一浩不是那个肉体王一浩，在王一浩身上显明了谁的生命？耶稣的生命。这句话是这个地方很麻烦的，这地方相当麻烦。别看就这么急。几节经文特别麻烦，特别麻烦，而所有传道人都不在这节经文上，从来不在这节经文上查考。你不信上网你看永远查这几节经文的，很少很少。为什么？因为怕死。不怕死啊？有信心的人不怕死，圣徒之死在耶和华眼中看作极为宝贵的事情，好不好？你去是不是告诉他们，是吧？那在基督耶稣里死了的人是有福的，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死了的人是有福的。这个死是在基督里死，我们今天还没死就用信心死，这是得奖赏的。如果死真临到你了，你还没有信心去死，死就临到你了，你一点奖赏都没有，好不好？我们是在上帝真叫我们离开这世界以前，这个死未来以前，就用信心提前把亚当那个死变成谁的死？基督死。这奖赏从这地方得到，在亚当里的人也得死，在基督耶稣里的人肉体也得死。那我在那小末日没到以前，就把自己的死和谁连上了？和基督连上。所以这就是你得奖赏的机会，得冠冕的机会。怎么的都死，跟亚当连也是死，跟基督连也是死。但上帝在未死以前，这个小末日未来以前，就叫你凭信心和基督同死，是神给你得奖赏的一个机会。听没听明白？这地方麻烦，麻不麻烦？这地方很麻烦。神就叫你用信心，一下就一个格，用信不用心，用信不用心，开关，是不是？就这两个过程，就看你怎么用应用。那么我在信上建立，一下就进到基督的死里；我没在信里，一下就在老亚当死里头。
咒诅死一个，祖宗真的在亚当里众人都要死那个死，在基督耶稣里主动跟基督同死，听不听明白？是不是在亚当里众人都要死那个死是怎么死的？咒诅死，没有奖赏，没有冠冕，也死，也受苦，是不是也离开这世界，也离开帐篷？但他将来往哪去？我们是往上升的人，我们是往天上天城里进的人，所以这群人呢得死，上帝给选择了一个死法，怎么死？在未死以前就得预备这个死，凭信心和基督死，和基督联合，是不是啊？和基督联合，这个死要超越亚当这个死，是不是啊？这个死是羞辱死，这个死是荣耀死。在亚当众人都要死，这个死是啊，是什么？哪个死？有没有区别？你看着没有区别，是不是啊？也许的人不爱在这里死，真死多有福啊！有没有福？这里死就有祸了。这是真是灭亡的死，这是永生的死，这是和基督同死那个死，与主联合那个死，基督的死在我身上显明，身上常带着耶稣基督的死那个死，不是带着亚当的死，好不好？奖赏的死，咒诅的死，刑罚的死，是不是啊？荣耀的死，羞辱的死，对不对？同作王的死，下地狱的死，区别开了吗？区没区别开？区别开了，现在你得预备，不要等到明天再说，明天的日子不会太多，好不好？不要等到明天再说，说明天我再预备，明天晚了，你不知道你什么时候离开这世界。大末日，小末日，大末日是基督来，小末日是离开世界那一天，人都有离开帐篷那一天。你看离开帐篷都同样离开帐篷，有的人就得荣耀， 有人没得荣耀，有人就进天堂，有人就下地狱，有人就受得冠冕了，有人都受羞辱了。什么原因？这两个死就这么一个中间，就这么一个，就比窗纸还薄那么一个格，在这边在基督死，在这边在亚当里，在亚当里众人都死，在基督里众人都活，死了也要活，是不是？虽然死了也必复活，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不信的人死了就下地狱了，就不能再活过来，听没听明白？所以这是何等的关键呢？何等关键！今天的死就是明天的荣耀，今天的死就是主耶稣基督天父给我们命定的福气，命定的福气，好不好？神在创立世界以前就给我预备好了，就这么死，好不好？就这么死，就这么显明，死完就显明，好不好？经历死最后显明出来。把基督的生在我身上展现出来，显明出来，别人一看，哦，这人是基督，所以举目不见一人，只见谁了？这句话相当奥秘啊！举目不见一人，是基督在我身上显明，才不举目不见一人，只见谁了？好不好？看见我不是看见我，是看见谁了？基督，基督，为什么看见我就如同看见基督一样？啊，保罗最后去传道的时候，别人把他看成当神了。为什么当神了？因为保罗是与主联合的，所以他说：“你们要效法我，如同我效法基督。”
在保罗身上所显明的是谁？基督。基督。所以保罗能说出这样话是所有的人说不出来的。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这样的信心历史里面没有，这样彼得写书信没有，约翰写书信没有，没有这样写。所有那些使徒都没写，唯独保罗说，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了，现在活着已经不是我了。这种心智就是得冠冕、得奖赏、得大奖赏的心智。这是身上他们带着耶稣死的前提预备的工作，是不是？基督在他身上显明预备的工作，所以别人看见他如同看见神一样，是不是啊？在你身上是不是要也要这样显明？要不要？要。要。真的吗？对。真的，神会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能大力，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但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他要得荣耀，要在我们身上得荣耀，他在叫我们在基督耶稣里面得荣耀。所以每个弟兄姊妹都在基督耶稣里面生根建造，不在肉体里面生根建造，而是脱掉旧人，而是脱掉肉体，脱离肉体，不是在肉体中间建立才能成功。只要在肉体这一定不会成功的，因为你的方法错了。现在我讲的方法是脱离肉体才能成功，是不是？离开肉身才得以成功，凭信心脱离自己。我已经死了，我已经跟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不再说，虽然在肉体中如同不在肉体中，虽然在地上如同不在地上，虽然是在必死身上显明如同不在必死身上显明，是基督在地上活着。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基督在地上显明，不是我在显明，不是显明我，是显明基督，是基督的生在我这必死身上显明，如同不在我身上，如同在身外，好不好？这是奥秘，奥秘。等这个奥秘在实践中间经历的时候，你就知道这是真的。我所讲到有一天都在所有信的人身上显明，你信不信？信。休息一会儿。